任芳，此时无声胜有声。哎，又笑了又笑了呀。这山上啊，谈情说爱好有味道，怪不得要上山呢、啊、比紫禁城皇宫里面有意思多了。哎，春喜啊，笑代表什么啊？笨呢，什么都不代表。笑啊，就是没有情况，不笑没声呢，就是事态严重喽。哎呦，哎呀，是这样的。哎，春喜，我不笑了。我也不笑了，春喜。不笑并不代表绷着脸啊。啊，那还是笑吧。好恐怖。四爷跟沈芳啊，蛮对劲儿的。哎，你在其中使使劲儿嘛。不行，我看呐，他们之间有疙瘩。有疙瘩？你是说？他们中间呢，不太顺。怒祖、和尚、大厦都在我们身边，可是只要有你在，我就突然间觉得很平静，平静的什么危机都没有了。只有你，只有我。叹什么气啊？明知不是败，是吉且相随。什么？明知不是败，是吉且相随啊。说的无情。说的是实话。蒙古包、草原、热河、承德，再穿过中原，来到怒家，在这个野山的山头，又在克莱头附近，荒郊野岭，你说不是伴且相随？两种情怀，两种心境，你不是愁滋味，我恨海苦无边。除了这些，应该还可以说点别的吧？有什么好说的？你都不说你。我？不用说了，我不知道，或许更好。说的无情嘛。沈芳，我是个女人，女人所有的都给了你了。这也没什么，桑间蒲上，两情相悦，这种事可以生死相许高高提起，也可以淡然一笑轻轻放下。我从来没有听过女人说这样的话。那是因为你听多了三蒸九裂的老故事了。女人被男人看见了手背，就非得要嫁给他，没有同床就要守寡。哼，这种愚蠢的女人啊，都是瞎编的，在宋朝明朝以后才瞎编出来的，用来愚弄女人。几百年前不是这样的，几百年后也不是这样的。哼，我不是那种女人，我也不鼓励我自己做那种幼稚愚蠢的女人，因为我觉得女人不应该是那样活着。秦始皇的母亲不是那种女人，汉武帝的后宫不是那种女人，唐朝嫔妃皇后不是那种女人，大清朝顺治皇帝的母亲也不是那种女人呢。好了好了，可以了，你看历史书看多了，我倒想起了一句俗话来。哦，什么话呀？女子无才便是德。我也想起一句话了。哦，孔老夫子曾经说的话：“吾未见好德如好色者。”哎，
完了，又笑了，还是没有情况啊。嗯，你以为四爷是什么七色鬼啊？总要玩玩笑笑的过睡嘛。哎，这次啊是两个人笑，不是一个人笑哦。哎，嗯。哎，这两个老头子真无聊，笑什么？哎呀，两个老头子捋胡子解闷嘛。嗯，我告诉你件事啊，曹大人最近在看《金瓶梅》。哦，哎，《金瓶梅》是什么？《金瓶梅》就是啊，金的瓶子里面腌了梅子嘛。看了啊，会流口水。真的啊？那你很好吃哦。哎，是是是是是啊是啊。你父母在生前对你有什么期望？做个人。人？嗯。那婚事呢？婚事不嫁官。嗯，不嫁官。嗯，清朝的官十九逢迎，卑躬屈膝，奴才自居。官大大奴才，官小的小奴才。嫁给了官，不就是奴才的奴才了吗？那么嫁给皇上。皇上，我又不想升官，也不想发财，更不想几十个女人抢一个男人，嫁给皇上干什么？好大的口气。不是口气大，是看得很清楚。皇上有什么呀？不也是两个肩膀架个头吗？不也是吃饱了得睡觉吗？皇上的儿子当皇上，中国就倒霉在这里。皇上的儿子就算咸鱼不孝都能当皇上，等气数尽了之后，上吊的有崇祯帝，被杀的有隋炀帝，毒死的有李后主。皇上又怎么样了？崇祯临上吊前用刀砍死自己的老婆孩子，他只说了一句话，他说为什么要生在帝王家。崇祯死了才多久啊？不过一百年吧。一个美女一肚子的怨气。嗯，一听说是皇上就跪下来讨封号的是李凤姐，是戏，不是我沈芳。那么嫁给商人呢？陶朱之父亲子万贯，锦衣玉食。不嫁商人。商又不嫁？利欲熏心，钱字当头。更坏的，勾结官府，剥削百姓，欺蒙妇孺。人要那么多钱干什么呢？生不能带来，死又不能带去。笑什么？那只好嫁个读书的了。万般皆下品，唯有读书高。百无一用是书生。我父亲他读书写诗，就因为一个胡子，一个疑字，乾隆赐死。听着，死还有用刺的呢。那不嫁了？嫁也许会了，嫁给种地的，嫁给做工的，或者嫁给放羊的，或者嫁给一个捞鱼的。嫁给马贩子？你不是。我？你不用讲了，几次该讲你不讲，所以啊不用讲了。你家很多口人吗？你大概只是问那一口，那口子
我不想了。我懂。我的大老婆跳河自杀了，另外一个老婆削发为尼。我才不信呢，你再胡说我就打你，我打死你，你每次都骗我。打起来打起来，来你们赶快去看。他们都会武功啊，我们又不能去劝架。哎呀，你们懂什么？这叫做打情骂俏。哦，这样啊。好了好了，够了。一早见面在老票府，你气呼呼的，气什么？你应该明白的。我不明白。没心没肺。你一晚上上哪儿去了？一晚没回老票府。我去了老刺猬那里。你去做什么？你跟谁去的？为什么不约我一块去？去劝老刺猬不要跟朝廷作对，更不要帮什么志同道合的人去杀乾隆。你去的话我就不方便讲了。你跟老刺猬挂了钩，是我的麻烦。你混蛋，莫名其妙。怎么了？老刺猬是这样说我。我不跟你嬉皮笑脸的。四爷你听着，我的血海深仇你当儿戏来阻止。你说你帮我，你这是帮吗？你找老刺猬做什么？我父亲服毒，母亲上吊，家破人亡，你做的什么和事佬啊？做了什么好人？插什么手啊？我发配军前为奴，我是怎么活过来的？我吐过血，我断过腰，我被人打了三天三夜，昏迷不省人事，吃了几年的草药，我为什么还要咬着牙活过来呢？沈芳，老马走。是。哎，沈姑娘。沈姑娘。沈姑娘。沈芳，走开，谁来谁难看啊！老马还看什么？走。是。沈芳，留下来。不，听我讲。不，你的血债我来还。不必了，走。沈芳，沈芳，叫叫。到到。沈芳。